那么今天下午的最后一个视频，我们来聊一聊美股的超微电脑，同时它也是来自于咱们的社群约稿。那先说一个结论吧，这只股票我整体是看好它后期的一个反弹向上的空间和幅度的。那下来我们具体从波浪理论的角度来分析一下支撑我看涨的理由有哪些。这只美股上市的时间是比较长了啊，2007年至今大概是18个年头。那在这18个年头里面，主要就是从相对的低位延伸出来了一波超级牛市啊，最高涨到了 122.90， 低点是出现在它上市不久的这个点位，应该是个 0.36， 涨幅是特别的大。那下来我们先看一下从 122.90 开始的这一次的向下调整的一个幅度。通过黄金分割的划分，我们可以看到在月线图当中，去年11月份是已经抵达了黄金分割 0.764 的支撑，也就是 29.44， 但是当月的话也是处于刺穿的这样一个状态，好在最后收回来，那说明此处这一线的支撑是有效果的。那么这一次调整最低是见到了 17.25 美元，调整的幅度是非常的充分。那么下来我们具体看一下此次调整它的内部一个结构。这里我们继续将时间调整到周线图，周线图没有特别清晰的一个结构。这里我们看一下天图，天图可以看到起手的下跌它是走出了一个三波形态，之后是出现了一波反弹，然后这个反弹结束之后呢，再次向下走出了一个三波形态。这里从个人最终的预判来说的话，它是走出了一个双重三浪结构。定义的话，此处就是 W X Y。 可能有的人会说，这一轮的下跌为什么不能看成一个下跌五浪推动呢？主要原因是这当中的，如果定义为这是二浪的话，那此处就是四浪，四浪和二浪的时间不匹配。可以看到第一次的调整它是用了41天的一个时间，第二次的调整它仅仅用了29天，明显是少于第一次。那如果这里是一个四浪的话，按理来说它应该是等于或者大于上一次调整所需要的时间，所以时间不匹配，我们只能定义为从高位下来的这一波下跌走势，它是一个双重三浪结构。目前来看，这一次的双重三浪已经结束，也就是说调整已经结束。主要原因是因为前一次从 17.25 开始的三波反弹，我们可以看到直接打到了黄金分割 0.382 到 0.5 这个区域，那么最终创出的高点是在 66.44。 既然下跌走势结束，那向上的反弹我们依然会看作它是一个 ABC 结构。那这一次首轮的反弹三波形态，我们当前把它定义为是一个 A 浪，或者是新一轮的一个 W 浪也可以， A 或者 W。 向下的跌势它也是走出了一个三波调整形态 A、B、C， 而且回撤的幅度比较深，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回到之前 A 浪的至少是在 0.764 附近。那这一波调整我们定义它为它 B 或者是 X 浪，调整的低点是位于 27.60， 那向上必然会走出一个 C 浪或者是一个 Y 浪。那其实当下从 27.60 就是处于这个所谓的 C 浪或者是 Y 浪当中。如果后期向上发展成一个全三结构，那它就是 WXY 的一个新的一轮的双重三浪。如果后期这一波整体走势它向上发展成一个5波或甚至于9波的这样一个形态，那么就是 ABC 形态。这里面的区别在于，如果是 ABC， 那么这里我们首先可能会当做一个平台型整理来看 ABC， 那么就是平台型，内部结构会走出一个335的结构。如果是 WXY， 那就是双重三浪，新一轮的双重三浪，它的内部结构就是333，所以是在后期的发展上它是有一定区别的。那下来我们具体来聊一聊后期这种变化出现在哪里。那么如果大家有其他感兴趣的品种，可以继续给我们留言。
咱们分析的大类主要是美股、港股、数字货币、期货以及金油。当前我们可以看到，短期从 27.60 开始向上再延伸出来一个小的五波形态，但是由于它距离后期我们整体向上看的目标压力还比较远，后期向上的运行压力目标压力是位于 67.10 到 70.30，这就是后期整体向上的一个目标压力位。那我们可以看到，当前如果说从 27.60 我们认为它会向上发展出一个三波形态，那么意味着近期会出现一次调整这一次的调整和之前的三波形态当中的这一次调整是处于同一个级别的。等这个调整结束之后，它会向上再次走出新一轮的五波推动浪，1、2、3、4、5最终抵达这个目标压力区域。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对应之前第一阶段的它是个三波，那这一次从 27.60 它如果按照这样的预期去发展，它也会走出一个三波形态来对应。那所以当前如果按照这种预期来看，目前只能说是等待后面的一个2次回撤机会这个调整出现之后，我们再通过相对的低位和高点的一个黄金分割，大概找到 0.618 的一个支撑位。比如说现在我先拉一下那通过这种预期，我们看到如果高低点都出现了，那么相对的下方的支撑位置就位于37附近，那我就知道了后期我就等待37附近这个位置出现底分型出现日线级别的底分型或十字星，就是我后期看涨做多的一个机会。这是第一种预期。下来我们再说一下第二种预期。第二种预期就是 A、B、C 浪。由于目前整体向上的走势，它的幅度空间是不够的，那它后期唯一可以继续向上运行的理由就是等从这个近期这个6月23号的低点 40.70 等这一波走势结束之后后期可能针对这一次的再次出现一个调整，最终发展出一个9波形态。9波形态其实说白了就是5浪推动当中某一个子浪它出现了内部的延长浪，所以从5波扩展到9波。那如果是按照第二种预期，那么我们就要等待这样一个短期的调整出现，同时我们会从相对的这个平台底部向上拉取这个黄金分割。那么我们就是预期一下比如说是高点已经出现了，那好，那我们就知道向下回调开始回调，它可能会参考之前这2次的调整，它们属于同一个级别的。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找到这个黄金分割 0.382 到 50% 的位置，这就是可能会成为下一次短线继续做多或者是追多的一个关键节点，就不会像第一种预期一样调整的那么深所以后期就是刚才说的这以上2种形态，我们都要去等待去观察，说白了就是看它会是按照第一种预期先深调再启动，最终走成双重三浪，还是按照第二种预期直接向上发展成9波延长浪的一个形态。那当然大家都肯定是会喜欢第二种的调整形态，对吧？毕竟回调的幅度比较浅，后期向上的空间还是同样的目标位，所以当前我们必须要等待这一次的上涨结束之后，才能根据这一波的涨幅来决定下一次最近的这一个短期支撑位在哪里。但是你只要记住，就是 0.382 到 50% 这个区域。如果是第一种的话，那个调整的话，那就是拉取整波的黄金分割，然后回看黄金分割 0.618 的位置。好，以上就是今天下午咱们关于这个美股超微电脑的整体波浪结构形态分析。结论也给大家说了，整体后期是看好的，但是就是要等待一个短期调整出现还是中期调整出现再介入的这样一个区别。好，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我们下期再见。